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论坛，我是今天的司仪 Lydia。 本次论坛由经济部国贸局及外贸协会共同主办，台湾连锁加盟促进协会协办。使用手机 APP 预订餐点，或在门店用智慧看板点餐，接着刷行动条码进行支付，再到柜台取餐，这样的场景相信大家已经非常熟悉。连锁餐饮导入数位科技已经越来越普及，也势在必行。今天的台湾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论坛，非常荣幸邀请到台日韩三地的重量级讲师，为大家介绍不同地区智慧连锁餐饮的最新趋势及面对疫情的新经营模式。首先，我们邀请到日本株式会社船井总和研究所 Managing Director 二三明宏，与我们分享日本连锁餐饮市场在疫情下的变化。皆様こんにちは。国内総合研究所フードシェームの西杉と申します。本日はですね、日本のフードサービス業界における、ビジネスモデル開発と、DX ですね、実践事例というところで、お話しさせていただけたらと思います。私のまず簡単に自己紹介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私は1974年にですね、日本の和歌山県というところで生まれました。大学は京都の同志社大学に行きまして、修士課程を修了後、船井総研に入社しております。元来ですね、約20年ちょっとですね、日本の外食、産業ですね、コンサルティング活動に従事しております。はい。それでは早速本題の方に入っていきますので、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まずですね、直近日本の、外食産業ですね、非常にコロナウイルスのですね影響を受けておりまして、非常に厳しい1年間を、過ごしております。台湾はコロナをですね、非常に早くコントロール、されているとお聞きしてますが、日本はですね、まだコロナのですね、影響が非常に強く、出ている、最中でして、今見ていただいているグラフはですね、日本フードサービス協会の統計の資料から、引っ張ってるグラフですけれども、売上高がですね、非常にこの1年間、下がっているのが分かると思います。昨年の4月ですね、日本では緊急事態宣言というのが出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の時がですね、約売上が 60% にまで下がりました。で、直近はですね、今この4月の、後半、ですけれども、収録している際はまたですね、東京とか大阪とか、大都市圏にはですね、緊急事態宣言が出まして、飲食店や商業施設に休業を要請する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でですね、非常にまたですね、厳しい、売上状況になっております。そんな中でですね、外食産業全体が非常にダメージを受けているんですが、その中でもですね、業種ごとに少し格差がございます。外食全体ではですね、前年対比 80% を割ってるような状況ですけれども、中でもですね、ファストフード、マクドナルドやケンタッキー、それから日本には牛丼チェーンなんかもたくさんありますが、こういったですね、日常食を扱う、ファストフード業態は、外食産業の中でもですね、まだ比較的、検討している業種です。一方でですね、最も厳しい、今業績に直面しているのが居酒屋業態でして、日本の外食産業の中でもですね、非常に大きなシェアを持っている居酒屋業界なんですが、直近はですね、前年比で言うと3割を切るようなですね、状況に今至っております。非常にファストフードチェーンはですね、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もですね、比較的順調な決算発表してるんですけれども、居酒屋業界はですね、非常に厳しい
今状況に直面しております。その中でですね、我々府内総合研究所は、まあ、全国のですね、非常に多くの、飲食店を経営されている企業ですね、ご支援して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まあ、この1年間、我々はですね、この2つのテーマのですね、コンバージョンで、企業の業績の立て直しというお手伝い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まずですね、我々は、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も、比較的、調子がいいですね、ビジネスモデルに転換をするというふうな、ご支援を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まあ、業態開発ですね。そこにですね、加えて、生産性を高めるための、デジタルトランスフォーメーション、いうふうなことをですね、組み合わせてですね、集客力が高くですね、生産性の高いビジネスを、新たに構築していこうというふうなご支援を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まあ、日本の外食業界ですね、まあ、このコロナ、1年間経つんですが、非常に明暗が分かれておりまして、まず、飲食店はですね、非常に立地に左右、される、ビジネスですので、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もですね、回復が早い立地、市場とですね、それから回復にまだ当面ですね、時間がかかりそうな、市場、に大きく分けられます。比較的ですね、回復が早い立地というのは、人が住んでるところに近いエリアですね。日本ではですね、まあ、郊外ロードサイドというですね、まあ、車社会が発達しておりますので、車で来店をするですね、飲食店。それからですね、人がたくさん住んでるエリアの、駅前とかですね。まあ、こういったところはですね、比較的、売上の回復が早いんですけれども、一方でですね、オフィス街とか、それから大きな繁華街、それから観光地、空港、なんかはですね、まだまだ、売上回復の目処が、立っておりません。このようなですね、立地格差が出てきています。それからですね、客層と利用動機によって、市場の回復のスピードが、差が出ておりますが、まあ、家族での食事動機、それから、パーソナル、少人数での利用動機、このところはですね、比較的回復が早いです。それから、家の中で食事をするというシーン、機会が増えてますので、まあ、テイクアウトであるとか、デリバリー、なんかはですね、比較的、好調、です。一方で、企業の宴会とかですね、それからビジネスシーンでのですね、食事であったりとか、それから、まあ、会議とか、そういった法人のですね、集まり、ケータリングビジネスとかですね、まあ、こういったものへの、対応するですね、マーケットは、なかなかまだまだ、戻ってこないと。まあ、こういうふうな状況ですので、今ですね、右側に位置するような回復に時間がかかりそうな、市場でビジネスをされているプレイヤーがですね、左側のですね、回復が見られる市場へシフトをするというふうなアクションがですね、多くの、外食企業で今取られております。でですね、具体的なビジネスモデル提案、我々、全国で作ってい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も、まあ、そのうちのですね、いくつかの、まあ、再現性の高いパターンってあるんですけども、その一つ目がですね、居住地近くでの焼肉店開発という、パターンですね。今、焼肉店はですね、もともと、換気のですね、店内の換気の機能が非常に高い、飲食店ですので、まあ、空気循環が良くてですね、まあ、安全性が高いというふうな、見られ方も、あります。で、さらにですね、もともと、日本人はですね、牛肉をですね、非常にご馳走だというふうに認識してますので、まあ、その牛肉をですね、まあ、ご馳走で食べに行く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で、焼肉店は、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も、好調です。
で、その中でもですね、他社との、他の焼肉店との差別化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を作っていく必要があるんですが、まあ、その中で日本ではですね、このコストパフォーマンスの高さというのが、非常に集客力に影響を与えますので、まあ、こういったところの差別化をですね、ビジネスの、設計の中に組み込むということが重要になってきております。そこにですね、食肉販売であるとか、お弁当の販売みたいなもの、機能もつけてですね、お店の中だけでの売り上げを立てるということではなくて、外で売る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でも売り上げを作っていく。まあ、こんな形態がですね、今、まあ、再現性が高いビジネスの形態として提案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それから二つ目、冒頭でですね、居酒屋のマーケットが非常に厳しいというお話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こちらの事例はですね、外国人観光客が非常に、来るですね、エリア、だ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今ですね、外国人の観光客はピタッと止まってますから、地元のですね、日常の、飲食動機を取っていく。いうふうなところで、ターゲットをシフトしてですね、業績回復に成功して、おります。足元証券のですね、地元の少人数の、夜の動機、それからですね、お昼のお弁当、それから、ランチ、それからデリバリーですね。まあ、こういったですね、いろんな動機で、料理を提供していこうというふうな形態に変えています。ポイントはですね、夜のですね、店頭間口とですね、昼の間口をですね、こう変えるというふうな構造にしているのが成功のポイントになっております。様々なですね、居酒屋さんのですね、食堂化というふうな転換を、今、全国各地でですね、進めておりますが、今後もですね、このような形態というのはですね、日本では増えていくんだろうなというふうに、見ております。その転換をする際にですね、非常に重要になるのが、ハード面ですね。このリニューアルが必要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やはり、店頭でお弁当を売っていくとか、いうときにはですね、間口のところで、作ってるところを実演で見せると。いうふうなものと、注文カウンターですね。外に向けて作ると。このあたりのハードの変更が、必要になります。なので、厨房の位置の変更がですね、ハード面のリニューアルのポイントになります。それから二つ目がですね、グループでの来店動機というのが、もうなくなっておりますので、一人とか二人のお客様が、たくさん、使いやすいような席構成に変えると。こんな2点のですね、リニューアルを入れていくのがですね、成功のポイントになります。それから3番目ですね。ファストフードの市場はですね、コロナの前から、日本では伸びてた市場ですけども、コロナになってもですね、業績が好調と、堅調だと、いうふうなところで、このあたりの開発をですね、進めております。こちらの事例のお店はですね、今から約10年前にですね、1号店を作った、焼肉丼の、お店ですけれども、今全国でですね、60店舗ぐらいになりましたが、その10年前に作った1号店がですね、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ですね、過去最高年商、年間の売り上げをですね、達成しましたが、まあ、非常にもともと、時流的にもですね、伸びてる市場の中で、まあ、コロナがですね、逆に追い風になってる、業態ですので、まあ、こういった形態をですね、作っていくというふうなところを、ご提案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お弁当の、もともとですね、テイクアウトの、需要も取れる、形態ですし、さらにですね、日本は車社会ですので、ドライブイン対応すると。ドライブスルーとかですね。こういった機能をつけていくのがポイントになってくるかなと思います。それから4つ目のですね、ニューノロジーに対応した新規事業開発というところの4つ目ですけれども、4つ目のパターンですね。
もうですね、店内飲食を、切り離してですね、外売りに特化するという形態です。写真の事例は唐揚げの専門店だったりとかですね、日本人は魚をたくさん食べますので、魚のお弁当の専門店だったりとか、それから、餃子ですね。餃子の、テイクアウトの専門店。こんなところがですね、非常に、コロナの中でも、好調で、今、増えていっております。それから、5番目のパターンですけれども、今までのは、どちらかというと、立地の話だったりとか、利用動機、という形態だったんですが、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もですね、強い客層というのが、存在することが分かってきました。シニアのですね、高齢者の人たちをターゲットにしたお店よりもですね、若者、免疫力の高いですね、若者にターゲットを絞った、お店作りをした、するとですね、非常に、コロナ、感染者数のですね、浮き沈みの影響を受けにくいというふうな結果が出てきております。で、彼らはですね、彼女たちはですね、SNS を見ながらですね、お店選びをしますので、そういった彼女たちが、発信したくなるようにですね、SNS で発信したくなるようなコンテンツをですね、業態の中に組み込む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が非常に重要になっております。こういった切り口のですね、先ほど5つぐらいのコロナの中でも堅調な市場、その中でのビジネスモデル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をですね、我々ご提案していっておるんですけれども、このコロナの中で、コロナだから好調だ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だけではなくてですね、できれば、コロナの前からですね、好調だった市場、を選択する。このことが重要なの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おります。で、そこにですね、今後、コロナの収束っていうのは一定、進むとは思うんですけれども、ニューノーマル対応していくというふうな要素をですね、組み込むと。こういった、新しい、事業の再構築をですね、やっていくことが、レストランビジネスのですね、立て直しになっていくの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で、それをですね、国が、政府がですね、補助金を出すというですね、今、支援もですね、支援策が出てきておりますので、こういった支援策なんかも活用しながら、事業の再構築をしていくというふうなところが、今の日本の動きです。で、そういったですね、政府の補助金を使っていく上ではですね、大きな目的として、付加価値率を高めるですね、要は計画になっているのかどうかというふうな観点が、国家政策として、要求されてますので、こういったビジネス、に合致していくことが、重要になっております。で、その中のですね、非常に重要な観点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こちらの図はですね、日本のですね、全産業の有効求人倍率というグラフになります。仕事を探してる人とですね、それから働く人を求めてる事業所、その割合でですね、倍率を出している数字ですけれども、日本の全産業の中でもですね、不動サービス業は非常にですね、求人倍率が高かったのがですね、このコロナ前です。キッチンですと3.5倍、それからホール接客の方で約4倍、というふうな倍率ですので、非常にですね、労働者不足、働き手不足というのが、このコロナ前のですね、課題でした。それが、コロナによってですね、事業所が、非常に、売り上げが下がっていく中でですね、求人数っていうのはどんどん減っていってですね、今は、有効求人倍率というのはですね、非常に、低く、
収ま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も、日本はですね、少子高齢化という、国が抱えるですね、大きな構造、課題が、社会的にですね、抱えてますので、これまたですね、経済が動き始めると、人不足というのは露呈していきますので、そんな中でですね、いかに採用力を高めるために、生産性を上げておくのかという観点が、重要になってきます。で、そのためにはですね、原資というのが必要になってきますので、収益性の高いビジネスに、転換していくことが重要です。収益性というのはですね、飲食店、レストランビジネスの場合ですと、損益分岐点から、いかに遠ざかるか、離れるかというところが、収益性に大きく直結しますので、売上高、集客力の高いですね、事業をまず選択する必要があります。それからですね、固定費、それから変動費をですね、少なくする。この2つのですね、アプローチで収益性というのは作られてきますので、その収益性を原資にしながら、従業員さんのですね、待遇面を上げていくと。こんなところがですね、必要な視点になってきます。で、そのですね、一つの事例をご紹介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と、こちらですね、冒頭でご紹介したコロナの中でもですね、非常に堅調なビジネスの一つの焼肉という、業態ですけれども、集客力を最大化、売上高を最大化するためのですね、視点を、詰め込んでます。まずは立地環境、人が住んでるエリアに近い、それから、和牛をですね、非常にリーズナブルな価格で販売するというコスパですね。それから、複数の動機でお店を使っていただこうというところで、食肉の物販をしたりとか、あとは、パーソナルユースですね。少人数一人でも焼肉が食べれるというスタイルの、一人焼肉の提案とかですね。こういったことをすることによって、集客売上高を最大化するというふうな視点です。そこにですね、省人化のシステムを入れていくことで、生産性を上げようということなんですけども、ありとあらゆるですね、デジタルツールとかですね、を使っていきます。ウェイティングのシステムであったりとか、スマートフォンで注文する携帯であったりとか、それから飲み物をですね、セルフのサーバーを、お客様のテーブルに設置することで、セルフで、ドリンクを作ってもらったりとか、あとドリンクバーであったりとか、それから、回転寿司のようにですね、料理の提供、配膳レーンを使ってやったりとかですね、それからバッシングの方は、ロボット、にさせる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それから会計のところはセルフのレジであったりとか。みたいなところの組み合わせを駆使することによって、より少ない労働時間数で、売り上げを作っていくというふうなことをですね、組み合わせたモデルをご提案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それから日本ではですね、先ほどバッシング用、下膳用にですね、ロボットを使っているというお話をしましたが、もともとですね、配膳用のロボット、でして、料理の提供にですね、ロボットを使うというところが、今年から、広がりつつあります。で、そうなった時にですね、ロボットが活躍しやすい環境、ハード面の環境を整えるということでですね、我々ロボットフレンドリーというふうな言い方をしますが、そういったハード面のリニューアルをですね、組み込んでいくというところが、生産性向上につながっていくというところです。で、逆にですね、料理の運搬はですね、ロボットに、担わせてですね、人間はですね、お客様、に対する接客、なんかをですね、強化することによって、満足度を上げていこうと。こういうですね、人とロボットの、共生というふうなアプローチの、にチャレンジするレストランなんかも、徐々に、出てきております。で、
生産性の高い、レストランビジネスという観点なんですが、まず一つ目は、ビジネスモデルですね。立地や規模、それからどんな業態、コロナに強いのか、それから内外装どうするのか、コストパフォーマンスどうするのか。こういったですね、視点を持ちながら、お客様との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マーケティング活動のデジタル化、それから店舗内のオペレーションのデジタル化、それから従業員さんのですね、マネジメントのデジタル化。まあ、こういったものを組み合わせていくことによって、収益性、生産性の高いレストランビジネスに昇華させていこうというふうなご提案を、進めております。本部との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もですね、まあ、今回この講演も、ズームという機能を使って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が、遠隔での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もですね、非常に、やりやすい、ツールがですね、整ってきております。非常に精度の高いですね、クラウドのカメラなんかも、備わってきておりますので、まあ、こういったものを駆使しながら、本部とですね、現場をですね、デジタルでつなぐと、こんなご提案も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それから集客面もですね、まあ、日本にはグルメサイトと言われる、ポータルサイトがたくさんプラットフォームがあるんですけれども、一方でですね、オウンドメディア、の強化がですね、非常に、成功率を高めることが分かってきておりますので、自社サイトで、そこからの予約の流入、それから、顧客管理ですね、なんかもですね、日本には LINE という、非常に、ユーザー数の多いアプリがありますので、まあ、こういったものを使ってですね、自社メディアというところでの、顧客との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をですね、高めていくと。こんなところを、まあ、進めていっております。最後になります。このニューノーマル時代に対応した経営計画作りというところが、今、日本の外食企業の中では、非常に必須になってきておりまして、まあ、もう本当、コロナ前に立てたですね、経営計画が、もう意味をなさなくなっておりますので、まあ、新しいですね、中期の目線、長期の目線での事業戦略の見直し。そこの核になるのがですね、ビジネスモデル開発とですね、立地戦略の見直しになります。それから二つ目が、レストランサービス業はですね、どこまで行っても、DX を、進めつつもですね、人材戦略というのが重要になってきますので、まあ、人がですね、今、有効求人倍率の下がって採用がしやすい、時期になってますから、この期間にですね、組織の若返りをですね、一気に、進めるというふうな、採用活動、それから、待遇面の、改善、みたいなところに投資をすると。で、そこにですね、デジタルを絡めていくと、いうふうなところがですね、重要なんじゃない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おります。はい。駆け足になりましたが、日本のですね、今のフードサービス業界、に対応するですね、まあ、課題とですね、対応策、というところでお話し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どうもご清聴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谢谢二三先生的介绍。接下来，我们欢迎韩国连锁加盟促进协会秘书长 Ho Jun Park 跟我们分享。Good afternoon, everyone. My name is Ho Jun Park. I am Secretary General of the Korean Franchise Association. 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Taitra, for giving the great opportunity to show the change and effort Korean franchise industry to the Taiwanese consumer. Today's presentations, I'm going to explain the change we have met and the challenge we have tried to overcome the pandemic. My presentation it consists of the three subjects. First part is the status and the change Korean franchise industry. The second one is digital transformation and the business innovations. Lastly, I want to demonstrate real case of the digital transformation in Korea. Korea franchise industry has been steadily grown by nearly 20% to the 30% over the past 5 years. According to the last year's record, Korea has over 5,000 franchisor and 6,000 brand. The number of the franchisee is about 270,000. It is really huge numbers, isn't it?
In terms of the market size, Korea has become the second or third largest countries in the world. However, new challenges that we have never experienced are coming recently. As you see the graph, the growth rate of each items has steadily decreased. There are several reasons. Among them, the biggest one is consumption through the non-face-to-face ways such as online delivery and HMR, home meal replacement, meal kit, has rapidly developed and increased. It led to the increase of the non-franchise accessibilities. Consumer feeling afraid of the virus do not want to contact the people in the open place and eat the meal alone at home. The best solution to meet the consumer worries is reduce the face-to-face contact point as possible by technology and the service such as robot and the kiosk smart at the table. So Korean franchisor need to innovate its management. However, 92% of franchisors are SME, small and medium-sized companies. It means we do not seriously lack of the innovation capabilities. In particular, in the year of the first industrial revolution, franchisee industry also need digital transformation innovation. But a lot of the companies are not prepared in the manpower and experience. According to our recent survey, 92% of franchisors do not have the professional workers and 73% do not use any kind of the high technology in doing their business. In order to solve such problems and enter the future-oriented industry, management innovation through digital transformation should take place actively throughout the business sectors, not only manufacturing, but also consumer service. Therefore, we are currently trying to make much effort to enhance the competitiveness of the industry. Now, let's talk about the digital transformation and the business innovation introduced in the Korean market. First of all, what is the digital transformation? Digital technology refer to the ICT technology, such as big data, AI, robotics, IoT, and unmanned transportation. It's digital transformation that brings innovation to the management by combining digital technology. Innovative necessities for the survival are inevitable in many sectors. The most important background are demographic change. Single person household is dramatically increasing, amounted to the nearly 30% of the total Korean householders. In addition, house economy consumed at home increased due to the COVID-19. 68% of the 20s and 62% of the 30s surveyed said that they are eating at home alone. Furthermore, increasing rate of the non-face-to-face consumption is found out all ages, not only young generations. You can say that home economy is already established as a consumer cultures rather than a contemporary phenomenon. The industry have to prepare the non-face-to-face sales and have to find out the ways to catch the changing consumer trend. In fact, 70% to 90% of the companies using the digital technology, such as a mobile app and a smart order system, have satisfied with their high performance and result. Also, nearly 60% of the survey respondents are willing to using the digital technology in the future. Okay, in these chapters, I'm going to show you the various examples of the already introduced in the Korean market. Here are various cooperative robotics currently operating in the franchise store.
Let's see the video. Robot barista is very popular in Korea now. Select the coffee you want and pay the kiosk and the cooperative robot brew the coffee and serve in the 40 seconds automatically. Second, it is sauce drizzling robot. This robot recognizes the type of the pizza and automatically drizzle the light sauce and put it in the ovens. Last, this one is a chicken frying robot. It is very attractive that it can fry several chickens constantly without rest. And it is very innovative to prevent accident in the hot and dangerous frying kitchens. In addition, there are many robot cafes which can operate 24 hours without labor. Beauty salon that consumer can see the hairstyle in advance through the smart mirror. Convenient store that a buyer can purchase the good only by touching his hand, no cash and no card. Management innovation using big data and AI are developed by the public and the private sector. My franchise is a total franchise platform, which is a partnership with the Korean Franchise Association. It utilizes a huge amount of the big data to show the distribution of the all franchise stores operating Korean market on the map. You can check out the population and their current consumer tendency that if you want to doing the business. But this is called Matrix, commercial analysis service at the SK Telecoms, the number one telecommunication company in Korea. They also have a partnership with our association, KFA. Big data gathered by the telephone and the end users providing the floating populations at usage patterns and the estimated sales and store attractiveness through the AI analysis. Korea government are carrying out the data voucher project worth of the 123 billion Korean won this year to spread out the use of the big data. KFA is also seeking to support a digital transformation of our members with working closely with our government. We actively participate in the process of the revising IT and online delivery related law for consumer advantage and to protect members' digital business environment.
Korea is one of the fastest and highly developed countries in the world in terms of digital technology. I hope Taiwan and the Korea franchise industry can share their various experience and information with each other and grow together. Thank you for the listening. 谢谢 Mr. Park 的分享。接着，欢迎台湾商发院商业科技应用所黄兆仁所长为我们进行简报。各位参加论坛的好朋友，大家好。那我是商业发展研究院商业应用科技研究所所长黄兆仁。我今天要介绍的题目是低接触经济下的连锁加盟产业发展趋势。那为什么要讲这个题目呢？大概有几个概念哦。那因为我们知道，就是说在去年 COVID-19 发生之后，整个全世界呢已经产生非常大的改变。那这个改变呢，包括企业，包括社会，包括国家，个人，哦，那这些整个一个产业的布局，影响到每个消费行为跟你的创新。所以我们看到台湾非常多的媒体，包括报章杂志呢，在思考，就是说，哎，怎么去走出这样的一个 COVID-19 的一个危机。所以呢，我的封面有几个哦，用几个重要的字来跟大家来看，未来连锁加盟产业必须要去正视整个未来市场、消费者，还有整个企业的一个未来的一个走向哦。那 COVID-19 新冠肺炎发生之后，它的危机代表是什么？它是又是一个危险，又是一个机会。那当我们面对危险的时候，你的总部你怎么去运用什么样的技术、什么样的科技、什么样的管理去因应？那我想我们今年的论坛呢，已经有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标题哦，就是所谓智慧化、数位化，怎么去让整个连锁加盟的餐饮服务业能够在国内呢能够壮大，甚至于在国外呢能够去做一个延伸哦。那这些东西里面就是隐含着一个机会，所以呢，就是说我们怎么去凝聚这些的一个生态系，让大家大概来这会一起来打拼哦。所以呢，我们论坛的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主题就是一个生态系哦。那这会来帕米亚这个概念呢，这不只是说哎，我是做餐饮的连锁加盟，或者是说我是做饮料的连锁加盟，或者是其他生活服务业的连锁加盟。那过去呢，在新冠肺炎发生之后呢，你的过去的管理或者是说你运用的工具已经不足以产生怎么去因应整个一个市场哦。所以这个标题里面呢，就是大家要这会来打拼，所以你必须要结合什么东西，支付业者。你可能必须要你的供应链呢，你必须要做一个重整的工作。那另外呢，你的内部的员工呢，必须要做技术的提升。除了你在原来的店面的服务之外呢，你店里面的员工呢，也必须要强化你在线上，特别是在数位化工具的应用。因为大家不出门了，低接触了，甚至于就说，哎，我只要在我的手机按一按，我在平板按一按，或者我的电脑的按一按的一个按键式的一个订购。那订购单进来了之后呢，你怎么去接触到你的消费者？如果你不这么去做的话呢，你就不足以因应整个一个市场的一个需求哦。所以呢，这个封面里面呢就提到说，哎，大概来这会要来拍表，就是我们论坛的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次子题，就是说你的生态系怎么去重整，怎么去再来做一个建立哦，这是一个做一个开场白的一个部分哦。那整个一个新冠肺炎对整个国际市场产生了什么样的一个变化哦？那这些变化里面呢，也带给我们非常多的一个醒思哦。那这些醒思的部分呢，就是消费者需要在一个非常安全的环境之下呢，进行整个一个消费的行为。那在消费的行为里面呢，你提供的品项是不是健康的？那你的品牌是不是信任的？所以呢，在这样的一个新商业、新服务的环境之下，我的连锁总部怎么去导入这样的所谓的数位应用相关的科技，来实践整个一个来电的消费也好，或者是线上跟线下这样的一个多元服务的一个内容哦。所以我们要强调的部分就是说，未来的消费者也好，或者是未来的你的服务形态也好，你都必须要所谓执行所谓的
混合型的联合总部跟你的连锁加盟组的相关的这些的应用，如果你没有准备好的话，不好意思，你可能会遭到整个一个被改变或者是被取代甚至被淘汰的这些的影响哦。所以这些整个的一个消费的一个形态或者是说消费行为的一个觉醒，所以我们看到目前有很多个新科技或者新服务的一个产生了，所以对于连锁加盟总部来看的话，很多所谓的共享经济这样的名称跑出来了。那另外呢，也有所谓的平台经济的概念也跑出来了。那最重要的部分呢，就是透过平台经济所产生的无接触下的经济的行为，那这些东西里面都在冲击整个一个连锁加盟产业下一个阶段你要走什么方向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构思哦。所以呢，我们看到就是说，不管是在欧美日这些先进国家，因为封城，他们在集思里面就说，我怎么去找到我的解决的一个方式哦？我的解决方案的一个方法是什么？那或许呢，有人就说，我可以采取所谓的无人商店的一个解决。那无人商店或者是少人化，透过你的一个数位的一个服务或者是机器的服务来提供这样的一个安全的，不管你在所谓的虚拟的厨房也好，或者是说无店面式的一个厨房也好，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接单呢，产生这样的一个服务呢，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构思的话，你在整个一个产业的布局呢，可能会去面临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挑战哦。所以呢，我们要强调的部分就是在整个一个新冠肺炎之下呢，我们的连锁加盟总部呢，必须要在安全、健康、信任的环境之下，你怎么去运用你在智慧化或者是科技化相关的运用呢？你对于连锁加盟总部的竞争力能够去做相对的一个提升哦。那提升的方式呢，你的产业的一个生态系呢，你必须要去做到整个一个整合哦。所以呢，我们后面呢会看到一些案例哦，因为我们知道就是连锁加盟总部呢，有些我的资源有限呐，因为你要做这一块的部分呢，你必须要去投入非常多的一个资源去整理这一块呢。但是呢，因为整个一个新冠肺炎之后呢，对消费者的行为也好，或者是店面的经营管理也好，都已经完全去做整体的一个改变了，这些都是我们要去发现的哦。所以呢，我们今天要讲的部分就是说，在这样的一个后疫情或者是新冠肺炎的一个时代里面呢，任何一家的一个联合总部呢，你的思路呢都必须要正确哦，而且呢你必须要做到对的一个道路上，那这样呢你才能够赚到对的一个钱哦。所以呢，我们强调说，投资最重要的部分就是说，我的投资报酬率是什么东西齁。那这些的一个思考的方向就是说，你怎么去找到你的市场齁。那我们发现说，因为现在的一个低接触的一个经济的环境之下，人与人之间，店家跟店家，或者是消费者群聚呢，因为各国的法规也好，或已经慢慢形成一个习惯齁，所以市场呢越来越模糊化。那这模糊化的概念呢，就是说，有些人到来店消费的，那有些人呢是在线上消费的。所以来电跟线上消费这些的一个族群呢，已经跟你过去的一个族群已经改变了。所以我们说，这个市场呢越来越模糊了哦，而且呢，不同的经营的一个品项的一个部分呢，也会进入到你的市场呢，做跟你的一个竞争哦。所以呢，市场是模糊的，而且市场是越来越混合的，而且呢，市场在改变中哦。所以在这几个前提之下，我们的连锁加盟总部，特别是台湾这一块，我们过去呢这二十几年来，我们看到台湾的连锁加盟总部从量变到质变，到现在在国际上的一个竞争了，特别是餐饮领域这一块，已经是在品牌呢不断的在做一个提升哦。所以在整个一个新冠肺炎发生的一个世代里面呢，我们最强调的是什么？你一定要做所谓的一个破坏式创新呢。那所谓的破坏式创新呢，在疫情跟疫后，你这破坏式的创新你可以慢慢走哦。但是呢，在新冠肺炎发生之后，因为封城的行为哦，你要不要去做你自己本身的一个破坏式创新？那所谓的破坏式创新，并不是说要把你的公司全部的结构去打掉哦，你必须要找出你的新的成长点出来哦。那这新的成长点势必要去借助整个一个数位科技相关的这样的一个应用，所以我们强调就是说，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呢，公司是在改变的，公司是在转型的，公司是在数位化的，所以
你必须要透过这样的一个转型，透过这样的生态系里面呢，你才能够去取得什么市场上的一个信任哦，而且呢，你的公司的总部的治理呢，能够更加的一个透明化。那后续呢，我们会看到怎一些的一个加盟的一个总部的典范呢，它是怎么去达到这一块的一个处理的一个方式哦。那在整个一个智慧化或者是数位化的一个餐饮的连锁总部，我们要看到就是说，哎，你的这样的一个生态系，或者是说你的经营管理要去怎么去处理哦？那总部要处理几个利害关系人，我们知道这有连锁总部，有你的直营店，也有你的加盟店。那最重要的部分呢，就是你必须要去面对你的消费者。那现在的环境改变呢，就是哎，人也不出门了，那来店的消费的族群呢的人数呢在减少当中，那我怎么去让我的市场透过什么样的技术跟什么样的管理呢去做什么样的一个延伸，也不让因为疫情呢我受到一个损失哈，而且能够让我的营收非常重要的能够去增加，而且呢我的投资报酬率也能够去增加，那最重要也能够回馈到整个总部加盟店主，而且呢你的伙伴你的员工哦，那这些东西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说，你必须要建立一个平台来当做你的一个服务的一个概念。那这些平台的概念就是说，哎，这边智慧化你必须要收集你的来店的一个消费者，包括他的数据、他的偏好等等之类的。那透过你的整合型的系统的知识服务做有系统的一个分析。那这些东西里面，我说我加盟总部说，我可能没有这些能量啊。但是呢，就是诚如我们刚刚所提到的，现在整个一个智慧化下的一个连锁加盟总部的生态系在改变中，所以呢，也诚如我们刚刚前面的一个封面的一个介绍，说大家要来倒卡倒去，大家要来做火哦，这会哦来做一个改变，所以你可以去招募非常多的不同专业的资服务业者来共创这样的一个生态系跟一个服务的一个内容哦，所以呢。我们看到就是说，哎，整个低接触下的一个数位正在转型，那这些转型的部分也在改变我们整个一个世界哦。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这个世界的一个部分，哎，在这个世界我们怎么去看这样的一个产业的一个服务创新跟它的一个策略哦？那这个策略的部分，第一个你一定要去发现说，哎，原来消费者的行为已经在改变了。那消费者的行为在改变，在疫情之后，大家不出门，或者是我来店数减少的，那我要解决什么痛点？那这些的痛点里面呢，我有什么一个方案？所以这些的东西里面呢，你必须要找适合找到解决的方案。那这些的东西就也是整个一个创新的一个策略的一个思维。那你有这样的一个创新的思维之后呢，你才能够为你的总部找到新的定位，而且呢，你的竞争力会进入到另外一层的一个内容哦。那怎么样去达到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在疫情之后你的创新，你能够去找到市场的痛点，而且呢你找到对的一个解决方案哦。那首先呢，你必须要很透明化的，而且是很迫切性的，透过你的财务报表也好，或是经营的报表里面，或者是来电的一个消费者，甚至于你的直营店或者是加盟店的一个问卷，你要确认就是说，哎，我什么样的议题，而且呢市场的需求是什么。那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好，那我下一个阶段我要找我的伙伴的时候呢，你会挑选说，哎，你的伙伴如果就说，哎，传统的能力是有的，那再来呢就是说年轻化，在整个数位化的应用，我怎么去做一个辨识哦。那辨识完之后，我怎么透过数位化的应用，我做一个非常有效率的一个沟通，包括人流、物流、资讯流，透过这样的一个平台或者是资讯化的部分，我能够及时的一个去掌握哦，那建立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沟通的一个架构跟沟通的流程。那这个东西里面，我们可以找出痛点，我们可以找出解决方案，那我们可以去做一个运用型的一个科技，而且呢，我们是采取我们刚刚所提到的混合型的连锁加盟总部的经营的一个模式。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在做一个新投资的一个过程里面，我们的回收，而且我们的报酬率呢，才会去做同步的提升，而且呢，我们的市场呢也在做不断的一个成长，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思维哦。所以呢，我们看到就是说，哎，在低接触下，你到底看见了什么？所以我们连锁总部的每一位的一个业主也好，或者是你是加盟的业者也好，你真的是必须要去静下心来，就是说，哎，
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因为我们台湾在疫情，我们有跟其他国家不一样的地方，因为为什么？我们台湾没有发生封城这件事情，哦，没有你在家上班这件事情很少，哦，但是呢，国外这些事情到现在都不断的在发生哦，所以封城产生的连锁加盟，或者是在你跟消费者之间的一个沟通，或者是产品的一个推销，你这些问题里面你怎么去解决？所以呢，你必须要去的新的一个发想，那这个新的发想，你必须要找到你的解决的方案，然后做你的市场的改变哦。如果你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思维，你就在改变市场，而且市场在重分配的过程里面呢，你也占了一句的一个地方哦，所以你会领导整个一个市场哦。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说，哎，连锁加盟的一个品牌跟它的一个数位转型，其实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就是整个我们刚刚所提到你的商业模式。你的商业模式是什么？就诚如我们今天的一个论坛哦所提出来的，你怎么去运用你的智慧化、你的数位化，而且建立一个新的生态系的伙伴关系。那这些东西里面呢，就是完完全全要去建立你的连锁的国际大品牌。那这些国际大品牌的实现的一个部分，必须要有好的场域哦。那这场域的内容，就是你自己的总部跟你的店面、店家。那这些场域的实现，你可以收集到非常非常多的资讯。那透过资讯的部分呢，你可以对你的产品跟服务进行创新，跟它整体的一个发展哦。那总而言之呢，我们看到就是第一间出入下的一个连锁加盟总部，你的改变呢必须像变形虫式的一个发展，而且呢你是一个发散式的。那在发散式里面呢，你必须在集中在整个一个营运总部。那这营运总部的一个内容，包括你的生产，包括你的消费者，包括你的资讯，包括你的数据哦，而且你要找到对的一个第三方的一个伙伴关系。那非常重要的，怎么去运用现在的多媒体的传播，去连接你国内外的市的一个社群，来传递你的品牌优势、跟你的服务优势，还有你的产品优势哦。那这样的话呢，就能够去快速接触到你的潜在的一个消费者。这是我们讲的哦，市场是模糊的哦，所以你看不到很多个你潜在的一个消费者。但是呢，你透过这样的一个工具的一个传递之后呢，你可以接触到非常多的一个关系的一个发展哦。所以呢，我们看到连锁总部呢，其实一个非常重要的，你怎么去做你的一个我们刚刚所提到，不管是生态系也好，或者是平台经济也好，你怎么让你的企业改变，而且能够成功，其实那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思维哦。那台湾呢，我们技术是非常强哦，但是呢，我们台湾比较缺的部分就是说，哎，你怎么去做你的人文关怀？还有环境的一个关怀，这些所谓的人文哲学哦。所以呢，西方国家里面或先进国家里面在谈创新呢，他第一步的一个思维就是说，哎，我怎么去透过这样的一个人文关怀跟人文的一个哲学里面呢，去做我在技术跟我的服务的一个创新哦。那这样的话呢，你的市场会变得一个扩大，而且你会去做一个市场的一个对接跟整个一个创新跟服务呢，我想这些东西里面都是回归到以人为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创新的一个概念，跟你的连锁总部的一个经营的一个概念哦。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几个案例的一个分享哦。那首先呢，我们看到这个哇，我们上市上柜的公司哦，就王品集团。那王品集团呢，它发展了也几十年的一个一二十年的一个时间了。那从过去的店面到现在，不断的在做一个全球的一个扩充哦。那在整个一个疫情的一个发生呢，也对它产生非常大的一个影响哦。那你怎么去在整个一个全球总部跟在疫情之下，你怎么去做一个经营管理跟调适哦？那我们看到就是说，哎，王品集团在整个一个餐饮的一个连锁的一个总部里面，他们也想破头哦，就是你怎么去找出你的问题，你怎么去做连结，你怎么去提供整个一个知识的一个创新哦。那这个一个解决的一个方式呢，说除了做过去强调所谓的多品牌跟总部的经营之外，他目前呢就是从去年前年开始呢，就不断的去导入整个一个数位化、科技化跟智慧化。在整个一个连锁加盟总部的一个应用哦，所以呢，我们看到就是说，哎，
它在整个王品这么多个多品牌之下，它整合成为一个风美食这样的一个 APP。 那这个 APP 里面呢，为王品呢打造一个所谓的一个连锁加盟总部的一个电商，或者是说线上的百货公司，甚至于线上跟线下的一个 O2O 线上结合线下，你可以在线上买东西，你也可以来我 店面做一个体验，一个多元的一个发展哦。那再来透过这样的一个消费的新闻，它可以收集非常非常多的一个数据，那透过数据之后，它可以推播说你是生日我可以送你什么样的礼物，来电你要送什么东西。那透过这样的一个东西里面呢，它在餐点的一个分配跟风险的管理呢，而且降低食安的一个危机的一个挑战之下呢，它做了一个更好的一个整个一个发展哦。所以呢，这些东西里面就是我们看到，就是说你在整个一个连锁加盟总部，你在数位化也好，你在整个经营也好，一切都是还是要以人为本，想看到整个一个消费者的一个需求，而且整个消费形态的改变哦。所以餐前、餐中、餐后，透过这样的一个系统性跟资讯化的一个整体的改变哦，在整个一个经营呢，我们看到数字会说话，整个一个产值跟它的营收呢，就不断的在往上去做一个成长的一个部分哦。那过去呢也遭遇到我这个系统怎么去做调整，那我的这些所谓的新闻伙伴，这些资讯的伙伴怎么去满足我的语言跟我的需求，那这些东西都不断的在做整个一个冲击，来打造完整的一个生态系跟它的一个生态圈，这是王品的一个案例哦。那再来我们也同样看到，这是另外一个整个一个上市柜的一个案例，是瓦城哦。那瓦城的一个概念，我们也看到说，瓦城在台湾的整个一个发展，它也在遍地做一个整个一个开店的一个发展哦。那开店的发展之下，同样的在整个一个规模化的发展之下呢，它也面对到说，我等我的店面的规模不断的放大的过程里面，我怎么去维持我的服务品质这件事情？而且呢，在疫情来临的之下呢，我怎么去让我的线下我原来的客户能够继续往前去走哦？所以他设计了整个一个虚拟厨房，也是透过资讯化、智慧化的一个 APP 的一个部分，而且呢，从定位、来电服务整个一个构思的一个发展，而且呢，打造全新的 SOP， 让他的菜单的一个设计哦，也引进了更多消费者的意见，让它整个一个创新在厨房的运用的部分呢，能够做一个更好的一个发展哦。这是整个一个瓦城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内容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美国的一个案例哦，就是达美乐，我们想我们台湾也有哦，就是披萨的一个部分哦。那这些东西里面，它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运用呢，就包括它的整个一个订单的一个数位化哦。那透过订单的数位化里面，它在做整个一个串流，那这些串流的一个部分包括说，我从你订单来，在我的生产线到我送货到消费者的手中里面呢，我把它整个一个流程呢，透过我的追踪系统哦，能够去做整个一个讯息的一个串流，能够追踪整个一个订单的一个进度哦。那为什么要做这么一件事情呢？那其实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就是要取得客户的一个信任。那另外呢，在整个一个管理呢，也能够去达到整个一个透明化哦。那未来整个一个发展的一个内容，可能就是说我们刚刚所提到，因为封城，因为这些的东西里面，你必须要做低接触。那低接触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服务的内容？那未来它可能在发展整个一个无人车、无人机的一个送货，在整个一个热点的一个外送哦。所以我们看到它这些东西里面都是不断的在做整个跨域跨界的一个整合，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说，目前整个一个全球连锁加盟总部的一个发展哦，因为疫情的一个发生，已经产生非常大的一个质变，跟它的一个科技化。那这些科技化跟它的质变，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一个平台跟总部的关系，你有没有回到整个一个人文哲学跟整个一个思维哦？所以这些的一个设计里面，不是因为科技哦，是因为要解决消费者的痛点。那这些痛点还包括它的管理上的一个执行上的一个痛点的一个内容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娟豆腐，这也是台湾整个一个上市柜的一个公司，这是我们连锁总部的一个典范哦。那这些典范的一个东西里面，就是说你怎么去做好你的智慧的一个出餐哦。那我们看到其实国内的一个很多连锁总部呢，也因为我们的台湾的资通讯的一个发展，包括特别是在软体的一个开发，也为这些连锁总部也发展出一些新的一个内容。那这些的内容里面呢，
就是包括整个一个厨房的一个显示系统。那这个厨房的一个显示系统，过去呢，我们接到我们要拿一张单子写一写，然后送到柜台，柜台再送到那个我们的后台里面，然后送到厨房里面去做整个生产，然后再送回来哦。那现在都不用了哦。因为现在一个低接触的一个整个，而且智慧化的一个管理呢，必须在整个一个市场的一个显示系统里面一个非常完整。那这个市场的一个显示系统有什么好处？在我的一个前台跟后台能够去做即时性的 real time 的一个服务了。而另外一个非常重要，透过这些数据里面，我可以马上得到每日、每周、每年整个不同的数据，我可以进行整个一个分析哦。那再来就是整个 ERP 的一个系统的一个服务，能够我们可以对于整个一个食材的一个控制，然后呢，我们也透过这样的一个精准的一个运送的一个服务哦。另外呢，也透过 AI 的分析，对定位的系统，或者是我的 VIP 的客户，或者是我要提供什么样的一个精准的一个形象，那这些东西里面呢，都跟智慧化、数位化、跟人与人之间的一个行为，还有低接触产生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质变哦。那透过这些的一个优化的过程里面呢，能够优化出整个一个翻桌率，然后你的优化你的出餐的速度，而且呢，你在食材的运用的部分呢，也能够去更加的一个运用的非常好的一个部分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对岸的海底锅的一个智慧的一个餐厅哦。那海底锅的一个方式呢，也同样的，它也是慢慢走向智慧厨房或者是虚拟厨房这样的一个概念哦。那这样的虚拟厨房跟智慧的厨房里面，它在整个一个生产的过程里面，就是在知识管理的整合系统这一件事情呢，它产生了一些新的一个创新哦。那知识整合的管理系统里面呢，包括我的菜、我的肉、我的汤底、我的调味料等等之类的，我能够去算出它的生命周期，而且呢，我能够去做精准的一个预期跟它的进货的一个部分哦。那透过这些东西里面，我再透过 RFID 这样的一个监控的一个品质，而且呢，我能够做整个一个智慧出菜哦，而且呢，我能够透过机器、无人机器这种所谓的一个送菜的一个过程，所以这些东西里面都跟整个一个智慧化、大数据，而且呢体验经济、无人化，另外一个整个一个非常重要的 AI 整个一个决策系统导入到这一块，所以这些东西里面呢，都是整个华人的一个餐饮总部呢在做非常大的一个改革。那这些改革的部分，那我中小型的连锁总部要怎么去因应？那中小型的总部呢，或许有一些东西可以参考这些目前是领导品牌的，那我怎么去急起直追？或许呢，能每个人呢都必须要去盘点我们的一个竞争的优势，找出我们的市场的一个精准的市场。那再来呢，就是我们要建构我们自己的一个生态系的智慧服务这样的一个内容。那生态系的这样的一个内容，我们也必须要去做打开智慧来打拼，把现在碰到的危机呢，看到一个潜在的一个机会，让我们能够去更往前的去走哦。那我的分享呢，就到这边，好，谢谢大家。谢谢黄所长的简报，也谢谢今天三位讲师的分享。看完了台日韩三地的最新市场趋势分享，相信大家一定还想要知道更多台湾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的现貌，以及国际竞争的优势在哪里。接下来我们邀请外贸协会李慧玲副秘书长及台湾智慧连锁产业生态系的业者们一同跟大家谈谈台湾连锁品牌的数位转型之路。如果各位观众朋友有任何的疑问，欢迎点击影片下方说明栏的提问连结进行提问，我们将邀请讲师进行回复。线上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外贸协会副秘书长李慧玲，很荣幸代表外贸协会欢迎各位参与台湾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线上论坛，也特别感谢台湾连锁加盟促进协会及企业代表共五位以台人贵宾。首先我们欢迎有500家会员企业的台湾连锁加盟促进协会柯建斌副秘书长。副秘书长，欢迎知名餐饮品牌麦威登的扬勤国际企业翁浩轩品牌总监。你好。也欢迎 POS 系统整合商我们一心之星的康惠妹执行长。你好。欢迎云端整合 SI 系统研华制程刘丽君市场业务经理，以及我们无人商店科技整合供应商宏伟智慧科技的陈亮如董事长。你好。
欢迎各位。大数据、人工智慧等新兴科技的高速发展与普及，对于各个产业呢，都产生了很大的变革。数位转型成为企业成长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尤其对于连锁餐饮业而言呢，新世代年轻族群的消费主力讲求时效性、个性化且品质优的服务体验，逐渐成为市场的主流。加上 COVID-19 疫情的肆虐，外送平台快速崛起，餐饮业者与消费者之间实体与虚拟通路的界限逐渐模糊。连锁餐饮业者如何成功的数位转型，应用社群媒体、大数据分析、人工智慧等新兴科技，帮助连锁餐饮业者做更有效的营运管理，也来吸引更多的年轻客户，留住忠实的客户群，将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此外贸协会呢，特别邀请了我们台湾智慧餐饮生态系的代表业者一起来谈谈台湾连锁餐饮的数位转型之路。首先我们来请教客户秘书长，我们知道这个台湾连锁加盟促进协会有500多家的会员，那店总铺数呢更是超过10万。那请客户秘书长跟我们谈谈目前呢我们台湾的连锁业者数位转型的概况和面临的问题有哪些。好，谢谢副秘书长。线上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台湾连锁加盟促进协会，很高兴代表吴永强理事长到这边来跟大家去分享台湾的连锁加盟产业在目前数位转型的现况跟发展当中去面临的一些问题。我们知道台湾的服务餐饮业在我们协会的旗下大概目前有超过500家以上的会员企业，那大大小小都有，有的已经发展得很前面，像我们的领袖企业像阳行国际、麦威登，目前有超过850家的这样的店铺数在台湾哦。那他们在数位转型的这一段走得比较前面，那他们能够去支持他们去做数位转型这件事的能量，或者是说总部的实力会比较好。那我们也知道有很多比较小型、微型的一些企业，他们在转型的这个过程可能会碰到一些资金面的问题、人才的问题，或者是技术面他们没有跟得上的问题。好，所以等一下在这个部分，我想最主要它会分为三个构面。第一个是人的部分，首先人的部分它包含了企业的高层，你对于你这个品牌或者是你的企业要去从事数位转型的这个过程，你有没有一定程度的认同？好，或者是你们有没有计划要做这件事情？如果从企业的高层或者是组织的愿景、你企业的文化都没有去准备好要去做数位转型这件事的时候，那整个组织要由下而上的要去推动这件事情是会面临比较大的困难。那第二点是在传统的连锁餐饮业里面，大部分他们所去在资讯这一块比较熟悉的大部分都是资讯工程师，在过去我们在操作的多半都是去协助店家去做 POS 系统，去做客户管理系统，我想这个是最主要过去我们常常在操作的部分。那人才的部分有没有在数位转型的过程能不能跟得上？在未来也许我们要去懂得怎么去做大数据的分析，怎么去做客户消费喜好的分析，怎么去做这个在我们这个店铺里面在数位转型的这一块，他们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专才能够去协助这个企业来去做数位转型。我想在人的部分这是主要的第一个构面，也是我们目前所面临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部分是技术的问题，好，就是在转型的过程当中我们需要许多的技术商跟我们去做配合，可是在转型的过程，我想我们在技术的层面很多的连锁产业他们对于资讯的这一块或转型的这一块的概念其实是比较薄弱的。我想在转型的过程，我们可以跟现场很多的专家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情谊的机会哦，在未来许可以有更多的结合或者是互动，能够去协助我们的连锁业者在数位转型的这一块可以解决他们更多的问题。那第三块是企业转型的流程，他们可能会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第一点是在整个数位转型，在特别是去年开始我们疫情发生之后，有很多的餐饮业者他被逼得不得不转型，可是在转型的过程当中，他其实有很多包括他的产品门市的动线、产品制作的流程甚至我们在去年也面对很多传统式的餐厅你突然你没办法想象，原本过去都是店到店的那个消费者到店铺里面消费的这样的模式，从最近开始他多了好多线上的订单，手机不停地响，到底要先服务门市的客户还是要服务线上的订单，这一块其实对整个门店操作的这个流程、产品制作或者是门市地线的从业人员在转型的过程
都面对这样的一个转型的一个这样的一个问题。我想这个不只是在技术去媒合上面，而是在流程上面他们需要配合的去做移转。我想这是目前我们连锁加盟产业所发展的现况啊。谢谢客户秘书长。接下来我想请教我们这个在我们的形象品牌都是非常年轻化啊。刚刚客户秘书长特别提到这个人才的部分，然后智慧的应用，以及现在这个线上线下怎么样提升我们客户的服务体验这一块呢，我们想来请教一下麦威登的品牌总监。就是我们知道麦威登呢在2014年呢就导入了数位转型的应用的工具，那我们想请教翁总监的是说，在智慧应用这一块呢，你们有没有很好的这种感受或是观察，然后这个真正的效益来跟我们分享，谢谢。好，陆明好，大家好。那个其实我们的出发点，我们的想法都是从满足消费者的需求开始，因为在品牌经营的时候，顾客满意绝对是一个最重要的一环。那从2014年那个时候，其实我们在尤其是在早餐这个产业都是现点现做，所以必须都要花很多时间在现场去做等待。所以我们的出发点，我们就希望说让顾客可以在家里面先点好餐点。好，我们运用这样麦威登 APP 这样的工具，点完餐之后到现场直接取餐，它省去了在现场排队的时间。那我们也跟我们的伙伴一心这边一路这样从2014年一直到现在这样子一路打拼，在消费者端这样就做了很多的努力。那可是其实对我们来讲，因为我们是加盟体系为主，所以其实消费者端的需求满足了之后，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我们的顾客是加盟主，所以加盟主这边的需求我们也是想办法要把它满足。所以在我们在数位应用上面，我们也推了很多很多的一些管理上的一些智慧应用的一些工具，包含我们有店长管理系统。好，那这个其实我们也算是在业界首次做这样子，算是一个先驱做这样子的一个事情的。我们希望我们的加盟伙伴都不需要花太多的时间在管理上面，在看业绩数字上面，还在系统上面一目了然，外带的、内用的商品的销售占比、男生、女生等等等等的，很清楚，都可以看得很清楚他所有的报表，那他就可以有更多的时间来面对我们的消费者，用我们的微笑、用我们的温暖来跟消费者去沟通跟感动。那站在品牌端的角度，永远都是希望智慧的工具是可以协助解决我们两端消费者的需求，我们对我们来讲是加盟主跟消费者。那解决了这个需求，顾客满意了之后，我们品牌在经营上面就会更顺畅、更方便。所以这样子才会这样子的科技应用，对我们来说才是最有帮助的。好，我们谢谢翁总监的分享哦。刚刚非常重要，翁总监提到说，我们在经营这个连锁的餐饮品牌的时候，很重要。就是对于消费者我们的承诺，提供我们最温暖的服务。那当然呢，这个要扩大这个市场的版图呢，一定是要不断的转入新的创新的软硬体的一个整合。那刚刚翁总监也提到非常成功的案例，就是我们有益星科技这个的协助。所以呢，我们接下来想请教这个康执行长跟研华制程的刘经理来跟我们分享，在我们的连锁品牌导入数位科技最迫切需要的是什么，怎么样来配合整个系统的软硬体整合，那我们的这些科技厂商呢可以帮我们做哪些服务来加持我们对于消费者的服务。好，谢谢富密给我们这个机会，而且很荣幸可以跟我们的客户同台演出。好，就是其实我觉得数位转型这条路，我们是跟客户就也一起成长啊。好，就过去这几年一起成长。那我们轻松一下哈，就是我们先看一段影片，可以播个影片。就是大家看到了这个 solution 哈，其实最主要以疫情来讲，我们就提供一个软硬整合。那其实刚刚有讲过年轻化，其实包含 POS 要长得更 stylish， 对不对？现在也有桌边点餐 kiosk。这些桌边的服务，刚刚麦威登有提到，就是 App， 还有一个就是说要符合一个总部跟这些连这些分店它这些沟通的一个平台，它有一个很强的总部系统，这个管理系统它可以看到很多的报表，包含人资等等都要一起整合在里面。那当然就是你可能还有一些 e-booking， 线上定位啊，而且所有的部分都可以作为云端服务，那当然有私有云也有公有云。那主要呢，其实在台湾其实这个
有关于这个就是餐饮 F&B 的部分，它还是我们非常有竞争力的一块哈。那其实我们公司其实一直以来都是在做一个可能以 HR 为主要的一个 base， 然后是服务在整个东南亚的区域。那我们大概在3年前加入了那个加斯达的集团哦。那其实我觉得 F&B 它这个场域也只是我们在智能化的一个场域之一。好，那当然早餐的话是整个动作是非常的繁琐。那在这里面的话，我们尽量来讲的话，我们在我们同样的一套系统，但我们可以客制化。更重要的是，我们可能在零售，我们在餐饮上面，其实我们是同一套产品，但是我们在同一套产品，根据我们的这个连锁店在做一些加值，好，可能在做一些适度的一个客制化。那在刚刚有提到，就其实我们 F&B 的这个产业哈，就是 Food and Beverage， 其实在台湾是非常有竞争力的。好，那这一块的话，其实也是台湾它可以出口，其实非常有竞争力的一块。其实台湾的零售比较难宣扬国威出口，但是台湾的连锁的这些餐饮业其实是非常非常有竞争力的。那虽然我们在台湾到目前为止大概服务了快20000家的门市哈，但是我们现在也发现说，就是说台湾的这些连锁店的这些总部，它其实它已经把点扩到海外去，所以就是海外的可能包含它资料的回传，好，会员管理，好，尤其是会员管理，全球的这些会员系统，好，还有全球的这些交易资讯，它要回传到台湾的总部，这个部分我们在整个系统上面的可不可以支援，这也是刚刚就是我们的客人就麦威登有提到嘛，就是说总部跟加盟组之间他要看哪几个重要的报表。这些的话都是我们一路走来，我们发现这些都是客户的痛点。那在我们提到的所谓的解决方案，也是提到有一个叫前场自动化，另外一个叫后场自动化。前场自动化就是刚刚看到的，像包含 App 啊、POS 啊、Kiosk， 桌边点餐等等。后场自动化就是包含我们的那个 Kitchen Display System， 包含现在的云端厨房等等。其实它可能没有前场，但是它有一个后场自动化这个东西。所以在整个模式上面，我们现在导入一个叫做全通路的平台，就我们把所有的生态圈都整在我们的全通路平台，那就有点像水管一样，你插了就 plug and play， 就是这样。那当然，如果你要落地到东南亚的地区，像麦威登，它就可能必须要能够落地到东南亚那些国家的生态圈里面，所以它其实在整合的部分，其实这个 SI 公司是包含你的合作厂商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好，那刚刚我提到的这个数据的这个平台，其实来讲的话，现在目前我想应该是一个 key， 因为尤其像瑞本身就是行销的嘛，那有关于我们这个行销云这个部分，包含整个会员跟数据资料，你怎么在做加值，就是要提升营收，还有会员的这个客单价。那整体来讲，我们希望我们能够提供的这个服务呢，就是说包含以后我们能够服务的这些连锁店，它基本上它以台湾为基地，然后扩展到整个东南亚，我们可以希望就是说，以我们易兴资讯本身来讲的话，不只是在台湾，在东南亚，在美加，好，甚至在中国，我们可以投就是有一些一站购足的一个概念哈。那当然我们在台湾有许多的成功案例哦，那可以在网络上面直接搜寻哈。那其中其实麦威登是我们很重要的客人，那也很谢谢就是说今天有这个机会可以在这边分享一下我们对一些连锁店的一些应用方面的一些心得，谢谢。谢谢刘经理。那傅秘好，大家好，今天也很高兴有这样子的一个机会跟大家业者这样子的同台。那以研华来说呢，回应刚刚傅秘提到的一个问题，就是目前我们陪伴台湾的餐饮连锁业者面对数位转型，面对最常见到的挑战是什么？其实研华从2013年开始就一直致力于智慧零售跟智慧餐饮这样子的一个服务跟产业深耕。那每年呢，我们在跟不同的业者合作的之下呢，同时我们也会跟外部的产业全球趋势来有这样子的一个报告的产生。那现在我们看到，其实以
2020年开始的后疫情时代最明显的一个挑战，就上面看到这些从费用的紧缩还有库存的变化。那最严重的问题呢，包含就是食安、安全管理、流程管理，以及最重要的就是怎么样把我们好不容易培育的人才留任下来，做一个更精实的一个 total 的 process management。 这是我们目前在2021年，从2020年开始再往后推五年，最重要的连锁餐饮要做数位转型会面临到的几个大的 topic。 那我们在陪伴这一些连锁餐饮业者做不同的 solution， 或者是在做前期顾问服务模式到最后落地生根的时候，不外乎他们的痛点都可以归纳成三大面向。第一个，永远都是要求要降低成本，因为今天一家店，我加盟主好不容易选了一个店址开在这边 location， 我每天开店都是有一个固定的开销成本在那，但是这一家店我今天的营收是不是已经撞到了一个天花板，还是说它其实还有其他的方法可以增加营收。因此怎么样透过最重要的一个环节做精实管理，从总部端到连锁体系端到地端，全部一个 total management。 那往旁边延伸出去呢，就是怎么样帮助加盟主去增加营收，怎么样透过流程化的管理来去降低成本。那这三个 topic 其实看起来很简单，可是其实里面的内容非常非常的深。那在这里呢，研华其实是以数据加 AI 还有 SaaS 的服务来去帮这些连锁餐饮业者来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深化。刚刚看到的这三个 topic 其实落到里面的内容，以研华来说，我们目前在跟客户服务其实是采模组化这样子的一个软硬整合的工具来提供，从营运分析到客户体验。今天不管是在做一个新的展店评估，我的选店选址要开在什么样子车流量或人流量最多的地方，或者是根据这一个商圈里面的商圈的动态跟消费者习性，适合做什么样子性质的直营店或加盟店等等。那再来门店里面的这些考勤排班，还有像从总部到督导到加盟主之间的一个食安问题跟巡检管理等等，这一些其实我们落到每一个模组化来服务给这些连锁餐饮业者，最后呢统一在一个品牌总部的云平台可以看得到。那这个其实是研华制成呢，我们在 StoreView 的云平台上面一直致力提供给我们的连锁餐饮业者参考的。谢谢谢谢，我们非常感谢两位科技业者哈，跟我们这么精辟的说明啊，我们这个智慧应用呢，怎么样来加值在我们的连锁品牌加盟的一个发展哈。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思考，现在呢，这个 AI 跟物联网的技术呢，不断的演进，那在无人商店的这个想象呢，已经能够付诸实现，尤其是在 COVID-19 的这个催化之下呢，零接触的这个贩售模式呢。已经是一个越发的重要。那所以呢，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宏伟的陈董事长哦，那请他来跟我们分享呢，以台湾目前发展这个连锁模式的无人商店的趋势，以及在新零售零接触无人自贩的科技，我们的机会又在哪里？谢谢。你好，现场贵宾大家好哈。我们宏伟智慧科技建制的一个摩宝智慧商店，它是一个新一代的互联智慧，所以我们整合云端数据的智慧无人店。我们都知道哈，现在疫情的影响哈，所以全球科技的新趋势就是无人商店。那大家也都很清楚，使用自贩机、无人自贩机最多的国家就是日本。那日本的总人口人数是1.2亿，然后每年为日本创造的营收是600亿美元的市场。所以台湾如果2000多万的人口，也有100亿美元的市场。所以现在在韩国就有高端的手机用无人店在贩卖手机，所以亚马逊也在2021年要在伦敦开无人商店，好，这都是一个趋势。所以呢，我们宏伟智慧科技在2014年就已经投入在智慧科技上面的研发，之前是做线上，后来因缘际会接触了自贩机，我们就是往新零售跟零接触去发展。然后呢，我们希望在防疫的同时呢不失便利，所以在疫情升温底下，我们受到媒体的关注，所以是周刊就来报道。那你看到右下角有一个放在那个庙宇的，这也是一个新创，因为我们让青年文创的东西可以进入庙宇，让更多的受众信众可以在也可以使用接触到自贩机的这一块领域。
那我们都知道无人科技让消费的商机变得更多元，而且一瓶就可以营业了，它可以贩卖的东西很广，除了零食、三 C 便当，还有日用杂货品啊，还有生鲜食品。然后同时呢，因为我们系统一直在升级，所以我们可以在预约取物，透过系统我们可以预约取物。所以呢，整个宏伟在智慧云的这一块，我们把它分成六大面向，我们希望打造专业的国际化的系统。所以在销售上面，当然是把营业时间延长了24小时，可是不用人力。然后在系统上面，我们让它不断的在升级，从线上到设备，而不是到有人店，我们可以有取物的功能。在设备上面，除了一般的常温啊，饮料机低温，当然还有恒温，所以可以做便当。那当然喽，对于系统而言，我们要考量到一点，就是人性化。人性化就会 让更多使用者更好使用。所以呢，除了多国语言之外，我们还可以语音，然后手机可以操控所有的前台跟后台。那对于呢一些创业者，他可能没有团队，我们希望给予更多的服务，包括行销设计还有系统上的服务。那对于企业主而言，我们透过系统的数据来分析，那他就可以盈利更稳定。这是六大面向，所以呢，我们打造品牌，这个品牌哈，它是贩卖萝卜糕的，它在粉丝团里面基本上享有名气。然后呢，它利用自贩机来取物，是因为它以前要粉丝要来跟它取物的时候，它必须派一个人站在那边一个下午的时间，但是透过自贩机，它都可以利用自贩机来取物，所以这是一个我们打造的一个所以你看名人都上去看了哦。然后呢，这个是所有我们这两三年来投入自贩机的成效哈。我们实际的运用了40家的精品店，无人商店的精品店，而且系统是很稳定的。同时呢，我们也跟民宿业者合作。那观光景点更不用说，因为饮料机是必须的啊，便当机、恒温机、食安都没有什么问题。同时呢，我们品牌上面卤味也可以靠自贩机来贩卖，所以呢，他用自贩机来做加盟的这项事情，这是所有我们的实力。然后呢，所以未来的智慧营运的模式，我们要思考到一点，就是线上的销售它可以导流到线下，线下呢可以自贩机不但可以在现场销售之外，自贩机可以变成取物的一个工具，我们免人力，而一瓶就可以扩点了。所以呢，这个数据可以从线上跟线下一起整合，所以会员的管理就更完善了啊。所以在数位的转型优势跟转机上面，我们都知道自贩机可以放的领域很多，可以在住宅，可以在景点，可以在学校，可以在商办。那透过宏伟的云端大数据，我们就可以因应不同的消费族群去做规划啊。那当然硬体跟软件都要不断的升级，所以现在的自贩机也可以升降了，所以也不怕摔，然后可以因应你不同的产品，有不同的机子可以选择啊。那我们也把旧传统的自贩机升格，可以远端的监控，也可以会员的预购，会员的点数也可以在自贩机里面使用，会员可以在线上购买，线下取物，整合数据，企业管理就更容易了。同时呢，改掉了自贩机一次只能买一样东西的这个病痛哈，我们让购物车实践在自贩机里面，一次可以买到足啊。这个是实例，在我们时间有限，我们就看一下就过去了。同时我们可以客制化，因为对于每个厂商他的会员数据或是库存的管理，行销的活动都会不一样。我们透过手机可以让消费者选择他想要的产品，选择他想要取的地点，并选择他想要付款的方式，甚至可以红利来折抵。这时候消费者会收到一组可能 QR code 或是密码，或是取货密码，然后到自贩机他就可以取物了。这是我们实践的一个场景，它叫黑沃咖啡。它在这次大甲妈祖里面，它就实践，因为它是一个会员制的，会员可能买了100杯的咖啡，它可以分享给他的朋友。所以呢，这样子的一个模式已经开始实现了。同时呢，最大的功能就是我们不用一台一台的去买自贩机来卖东西，而是一台主机可以串联各种不同规格设备的自贩机，所以它的品牌就会更强大，经营上面就会更容易。谢谢大家。谢谢陈董事长啊，有很精辟的说明哈。在我们这个智慧餐饮的时代呢，连锁加盟产业呢，已经包括我们除了品牌上下游的供应商，
然后我们的智慧系统呢更是整合那个物流、行动支付、金流，那形成了一个非常智慧的连锁餐饮的生态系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包括台湾这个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呢，未来有很多的优势跟机会。刚刚陈董事长已经跟我们分享了，所以呢，我们现在接下来呢，我们想要讨论的是说，我们有这么大的一个产业的强项呢，那事实上我们的品牌企业呢也跨足了全球。那借由我们这个台湾的美食出口到国际的这个口碑呢，那台湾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共同合作拓展这个国际的机会会是在哪里呢？那我们再一次再请这个刘经理跟康执行长针对这个来跟我们分享你们的观察。其实这个问题延华也一直在问我们自己，从前两年开始台湾的政策一直在打国家队输出到南向这个政策，这个政策其实是非常明确的，不过我们可以看到业者大部分都是停留在科技厂商端，大家相互整合携手一起南向或者输出到海外，可是实际上缺乏了一个叫做终端用户，就像麦威登这样子的一个品牌来去做海外输出。可是如果大家有在看海外全球市场的话，因为像我自己非常常跑东南亚跟大陆的市场，以泰国跟越南来说，因为我很常跑这两个国家哦，还有马来西亚，台湾几个餐饮的特点非常非常厉害。你在一条街上面，你在泰国一条街上，它一定有一个品牌是台湾的品牌，不管是卖甜点的，不管是卖茶饮的，卖火锅的，刷不刷不等等，这些其实你到哪边都可以看到台湾餐饮业者的影子。那这反过来我们思考，就是我们除了在讲国家队从台湾自己软硬整合以外，系统服务业者找到以外，怎么不携手台湾的品牌？当台湾品牌要到海外去驻点的时候，他们不外乎是透过协会的方向或者是平台去找当地的代理商。那你找到当地代理商之后，很多时候会发生我当地的 POS 系统或所有其他科讯资讯的部分跟总部就这样断联了，我反而要花更多的人力跟更多的沟通成本来去跟当地的这个代理商、餐饮代理商来去做一个协调。但是如果我们在这样子的国家队的概念之下，我在一开始把这个平台就把台湾的这个餐饮连锁业者的品牌纳进来输出到海外呢，我们目前其实确实是有在跟几家厂商在做这样的合作的，不过这个难度非常非常高，因为通常这样子的状态会落到就是当地会先是以一个餐饮，假设这个 A 品牌我到越南去开店好了，目前以台湾整个资讯科技数位转型到当地的这个franchiser 之后，它其实都是以直营的模，先从以直营模式的店在做输出的。那当他把当地越南这个点的这个直营店扶植起来之后，他在当地开始圈了加盟。这时候其实台湾科技业的角色，因为以越南跟泰国这几个国家来说，他们在餐饮科技上面其实是有一定的成熟度，但是跟台湾的餐饮品牌业者来说可能不是这么的 match。 那以延华的角色来说，这时候我们其实在全国的部件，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全世界我们有超过35个local 的这个办公室，每一个 local 办公室呢，我们会找当地的这个系统整合商，把台湾的我们在跟总部品牌总部做的哪一些数位转型的科技一起带到他的，比方说这间咖啡店的柬埔寨的分店到美国的分店，这个目前是我们本来就有在进行的。但是回到我刚刚说的这一块，前期的这个沟通整合程度非常非常高，那不是不可行，但是这个平台也是为什么延华一直要做到的。那以其中一个例子来说好了，刚刚探提到的在延华制程里面，我们提供非常非常多小的这种数位模组，数位科技的模组来给终端的这个餐饮业者。因为很多时候餐饮业者你带给他一个很大的平台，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负担，很多时候他其实要解决的东西非常非常小，那这个小东西其实透过现在既有的技术就可以做到的。比方来说好了，我们在推这个巡检的部分，连锁餐饮门市它通常在1000间店门店或者30间店以上，它都会导入这样子的督导体系。那督导呢，必须要去扶植每一间门店，我要去扶植它的业绩营业额以外，我还要去知道它做茶饮的过程是不是符合我们总部要求的 SOP。 可是这件事情在台湾我们可以每天跑店，每天这样跑这样跑，
但是呢，当他跑到海外去怎么办？我不可能每一个月花一个这机票钱把人送到海外去啊。台湾的业者70%，我们现在看到的状况，确实他们在 COVID-19 以前都是直接飞到海外去当地去督店的。但是疫情过后这件事情不可行，因此呢，我们是结合他门店既有的这些 camera， 他不需要花额外的成本，全部在云上面，他既有的 camera、既有的 NVI 就可以做到了。那总部呢，在台湾直接手机端去操作就可以看到。那现在看到呢，在我们的云平台上有这些小型的模组，冷链的管理去控制这个食品安全，那还有设备的管理，我去蹲去看所有全球。比方说我这个茶饮店到海外1500家门市的 POS 机的状态如何，那目前呢，我们在海内外的客户呢，其实现在在 StoreView 的云平台上是跟我们采不同的方式来去做这个导入了。那最终呢，我们的目的是可以帮助这一些台湾的品牌业者跟台湾的这些国家队，我们组成这样子联盟来去做一个真正的精实化的连锁餐饮管理，这是我们最后我们的初衷。谢谢。谢谢。谢谢傅秘密的这个问题，我举几个实例啦哈。就我们一星资讯，其实这几年是运气很好，就陪了几家大企业一起成长。那其实我们最近还有一家公司刚上，就是他在加拿大挂牌，叫 Just Kitchen。那 Just Kitchen 的话，其实台湾的话我们做完了，他现在要去香港，可是他就说，香港做 Uber Eats， 其实他Foodpanda他也要连哈。那因为他就说哦，Foodpanda可能有什么样的问题，什么样的问题，所以其实他在 onsite 的时候就，如同刚刚很多人分享，其实 onsite 其实生态圈它的整个管线都完全不一样。那所以就是说，我们目前应该是已经跨出这一步了，就是说，因为我们集团也有转投资新加坡的一家很大的 SI， 那它本身。就有点像一星在台湾的角色，他其实都做一些大的企业、大的 FMB 的厂商，像摩斯汉堡这一些。所以我们跟他在最近这几年，带我们完成了几个比较大的案子，像 Skylark 云雀集团，他到马来西亚去开店，他就是用我跟新加坡的 Total Solution。好，那另外的话就是刚刚有提到嘛，台湾的话，我们台湾可以说是茶饮王，可以说是早餐王。好，因为我看过有一个日本人，他说他写了一本叫《台湾的早餐地图》，因为从北到南吃的早餐都不一样。好，那台湾真的是早餐很厉害，各式各样的 local 的市地化的早餐。那台湾呢叫火锅王。好，那我们的这些火锅，其实我们也协助我们其中一个客户就是肉多多，他到他到那个马来西亚去。那其实我们在整个落地，其实我们都已经跟当地的 agent 已经整合好了。但是这条路其实是蛮辛苦的，好，就是说刚刚我有提到，就是说其实最重要是，如果你总部是在台湾，你要把海外的那个会员的资料还有交易资料要回传，这件事情其实我想应该是总部他很 care 的。那可是我们台湾的机会在哪里，就是说因为像我们最近服务一个比较大的企业啦，但是我们不能讲，因为现在还在 ongoing， 就是它是澳洲跟那个印尼，它的点要开，可是呢，在中国其实都是用美团嘛。那我想我们台湾就不要再去跟美团拼了，我们也拼不过他们哈。可是呢，美团它现在就是说，现在就是中国的，我想炎华在这边也知道，就是中国的系统，就是软硬系统，它只要出了海就不好用，或不能用，或不敢用。好，我想现在可能是面临这个问题嘛。那刚刚有提到台湾就是国家队，那我们的话都没隐藏，我们 server 也放在这边，或者我们放在客户家，大家会觉得比较 comfortable。好，所以我觉得说，如果我们是要协助我们台湾的餐饮业者，他到东南亚去，这些都是很务实的问题。好，就是说可能中国价格都很低，可是他出了海，他们就说，宣称都好用，可是到国外落地就是不能用，到东南亚落地就是不能用。所以第一个的话，我们要很确保，就是说，这些点都是，我想就是都是连锁的总部很 care 的。好，就是我刚刚讲，他在整个我刚刚讲茶饮王、火锅王、早餐王这些，他的总部其实他们都有一个 SOP 的，你的系统怎么样跟他们的业态的 domain knowledge 去整合，好，然后可以去应用，包含他符合加盟主在地的需要，也符合他。总部他要 control， 他要监控的哈，就监管的需要，这个部分他是需要 domain knowledge。
但是在整个过程当中，在每一个国家跟国家之间整合，它又需要的是整合，那整合又要有经验。好，那还有一个就是说，你怎么做 onsite service？ 因为我们现在谈的还是线下的世界，好，线上线下要融合，我们不可能只是单只靠云端。那你 onsite service 万一它坏掉怎么办？啊，因为像那个茶饮的大连锁店，他就问说，那印尼那么大，那么多岛，你到底是从东到西，从南到北那边都可以支援？好，所以我觉得它是很难的过程啊。哦，我觉得我们还在这一段的过程，不过还是蛮高兴是有一直有越来越多的案例在实践这样。谢谢。那个我想补充一点哈，我们不只是这个茶饮王、早餐王、火锅王，我们还是烘焙王。我分享一个故事，就是我之前派洛杉矶的时候，那我们就要去开拓通路，那好不容易我就联络到在洛杉矶最大的墨西哥超市，然后去洽谈的时候呢，他希望我们帮他是什么？他希望因为墨西哥人他们非常喜欢面包，也很喜欢吃米制饼，他希望说我们台贸中心可以帮他引进在现场的烘焙店，所以他的客户进来立即就可以吃到热腾腾的，因为他的面包都是做好的。然后呢，我们有一个品牌在洛杉矶，他一开店，他的整个店外呢排的人龙几乎都是墨西哥人，所以这个我们的烘焙的这个部分在国际上也非常有名。那刚刚谢谢两位科技业者的分享，我们非常重要的就是说在日常的营运当中借由这个系统的整合，然后更重要的是我们的科技业者呢，他们已经跟在地的资源整合，所以我们的连锁品牌去开拓海外市场的话就是会很快速的能够跟当地的资源能够来加持我们的品牌在当地的一个运作，尤其在疫情期间这个部分更加的重要。所以接下来我想请教的是麦味登的翁总监，我相信你们已经刚刚听一心的康执行长提到你们已经有很多计划要开拓到海外了嘛，那应该也有一些先期的规划，那你可不可以来跟我们分享我们的台湾品牌这个业者呢，尤其是连锁加盟的这样的一个系统，要到海外拓展的话，怎么样跟我们的科技业者手牵手一起去打拼呢？好，我想，其实麦威登目前是没有到海外了，我们是在阳晴旗下另外一个品牌叫炸鸡大师，在东南亚有还蛮不错的展店的一些成果这样子。那其实回来看，就是从品牌端的角度，我觉得还是会从另外一个思维来看，就是我们常常说国家队，其实国家队大概就是打群架壮胆嘛。可是如果打群架壮胆去的时候，大家都是同属性同性质的，它其实没有任何战力。我们垂直整合完，带着大家一起去，连系统厂商一起去的话，其实就是像以前我们在可能在打手游打电动一样，我们有战略分工。我们有国有火枪兵，我有弓箭兵，我们有不同的，而且这个其实对于潜在的品牌端的客户，当地客户，它有一个叫做模组化的成功范例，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因为模组化的成功范例，它就可以知道，像刚刚妹有提到，那个炎华这边有提到 total solution， 我知道整包我们可以怎么做，啊，我也可以拆开来打散，我也可以看到整包的成功范例，它就更有信心的来。来运用我们的系统来达成他想要完成的目标。那对于我们原本在台湾本地就有的品牌商，他要去那边拓点的时候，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刚刚妹也有提到，其实是整合。整合这件事情是让我们可以就是无缝接轨的，在当地可以专心的去很接地气的去操作。我们不用烦恼太多在系统整合面的一些东西，因为回到后场，回到我的厨房，回到办公室，一切都是这种习惯的内容跟习惯的作业的界面。我们不用想太多，那反过来我们就是专心去研究当地的这些消费者他们喜欢的东西有什么样的特色，我们可以利用我们这些系统工具再回传给台湾的总部，然后我们再做一个更精确的分析跟整理这样子。所以在品牌端的角度，我们是觉得模组化的成功范例跟整合这件事情是对于潜在跟对于现有的品牌端来讲是最重要的两个要素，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一个商业的模式最重要是它可以复制，所以才能够创造
更大的一个利润，还有这个长期的一个永续发展。那同样的，我们也想请教柯副秘书长，就是说您对于这个我们协会的会员有什么建议，或是对科技业者有什么建议，让他们可以一起整合到海外去拓展？我想台湾连锁加盟产业在做全球化或者国际化布局的这一块的时候，的确如刚刚几位前辈所分享的，我们的台湾茶饮、台湾早餐，或者有一些产品他们到国外去走的真的是比较快，特别是茶饮。那到国际去发展的时候，它其实需要整合的模式，在连锁加盟这个太阳里面，它有几个最主要的商业模型。第一种叫授权加盟，所以我授权给当地的一个代理商在当地去经营它。那台湾的角色是授权者，我叫把我的技术、把我的品牌授权到当地，那实际在当地经营的会是当地的代理商。第二种也许是我们自己台湾的经营者，我派了我自己的团队到当地去直营，我自己来操作，我在当地再自己开放在当地的加盟，可是实际的母集团的经营者是属于台湾的总公司，这种是我们在当地自己来投资的状况。那介乎这两者之间，也许有第三种形态，是我跟当地的合作对象共同来投资，和按照出资比的不同，我想会有各种不同的经营模式。那在这三种不同的模式里面呢，我们所需要去结合的系统跟我们在当地发展的时候要面临的困难点会不同。如果我纯粹只是把我的品牌授权在当地，那当地你会遇到很多包括法规、智慧财产、产品生产、原物料的供应、物流、冷链这一块，在当地也许都是当地的经营者他要去面对的问题。那我们所需要授权给他的纯粹是一个品牌的技术跟这个品牌经营，或者这个品牌能够对当地所带来的认同。那如果是我们自己要去当地要去经营这件事情的话，我想我们需要去整合的系统商对当地去经营这一块，甚至是我们对在当地可能跟台湾的是完全不一样的市场，好，我们需要去面临一个新的挑战。对，像我们对泰国市场很熟悉延华，那到了当地我们台湾很熟悉的我们的鸡排，在夜市卖得很好的鸡排，在当地我们很自然想到它就是应该在街边，可是你到一个热带国家，你必须开在百货公司里面，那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品牌的经营的形态跟方向。那我想不光是在整个系统的改造的整个方面，甚至在整个品牌的改造这一块，它都必须去一连贯的去把它整合在一起。我想需要大家群策群力去打造我们台湾属于连锁加盟去进军国际的这样一个国家队，需要大家一起来帮忙，谢谢。谢谢，感谢柯副秘书长的一个建议哈，这个三个解决方案其实蛮重要的，不管是科技业者，我们在系统整合这一块要到国外，其实也需要连锁加盟品牌这边的共同的合作。那加盟品牌要很快速的去展店，也需要这个我们台湾的科技业者的扶持。更重要的是，我们这个协会，整个资源的投注，然后提供一个更好的一个平台，让大家能够合作。那外贸协会呢，也很荣幸我们可以扮演一个跟国际借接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角色。那举一个例子呢，我们有一个茶饮品牌，就是如同刚刚副秘书长所提的，他到由于我们的媒合，因为我们当时在进行我们新兴市场整合行销传播专案的时候，就是经济部国际贸易局委托的，那我们也遇到一家非常在印尼非常大型的企业，也因为这样的媒合呢，他就是把品牌的技术授权给这一家业者。那这一家业者他有自己的卖场，他不止在自己的卖场，他甚至在印尼到处都是百货公司，在非常高端的百货公司里头帮忙开这茶饮店，全部由他经营的。好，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也希望借由我们贸协在全球的这些驻点呢，我们的持续的也能跟协会，然后来跟我们品牌业者、科技业者，那我们共同的来持续的来关注我们连锁品牌加盟，等于是台湾非常重要的，把我们的这种人的热忱，我们食物的热忱，我们最好的这些人文的这一块，能借由连锁品牌输出到国际，让台湾的整个对全球的我们的一个承诺，以及我们希望能够协助，就是我们一起努力把全球做得更好，那让大家有更美好的生活。
啊，这个也是茂协呢，最近呢虽然是疫情的关系，可是我们从2017年在我们董事长黄志芳的带领之下，我们就从2017年就开始全力的推动这数位转型。那大家可以看得到，我们这个 Tytra Studio 也是在这样的这个需求之下呢，我们快速的来建立。那也欢迎各位业者，假如要跟国际现在没办法见面这样的活动都可以充分来利用。然后我们也开发了很多多元行销，包括视讯啊、线上洽谈、小型机动团啊、拓销团，然后包括我们的国际展览没有办法实体办理，那我们也是有线上的 Teamtos、Cycle 这些展览都持续的在进行。那今天非常感谢，也很荣幸让我们请到这些专业的业者，包括品牌业者协会，还有我们的科技业者，一起五位一起来谈谈我们有关我们台湾的智慧连锁这个餐饮的生态系在国际市场的发展。那今天收获很多，那我们也很感谢今天在线上呢，他们参与也关心我们这个国际市场发展的这些朋友们。最后呢，我再提醒请各位线上的朋友们记得订阅我们外贸协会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随时接收我们各项的活动在线上的跟大家分享。谢谢大家，谢谢。今天的台湾智慧连锁餐饮生态系论坛就到此告一段落。若你有任何疑问，欢迎点击说明栏的提问连结提出，我们会尽快回复，也欢迎填写线上问卷提供您宝贵的意见。我们下次见。